结婚前一天，我满心欢喜去接萧玉，却听见他轻蔑地说：“结婚，我才不爱他，只不过是负责罢了。要不是之前他打工供我读书，我怎么会跟他在一起？”包厢里的众人纷纷高呼萧玉有男子气概，吹捧他知恩图报。只有我的心一寸寸地凉透下去。换作之前，我一定会进去笑着假装不在意的逼问，非要他答出爱我不可。但这一次我真的死心了。结婚当天，身为新娘的我跑路了，这婚谁爱结谁结，反正我不要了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经历了7年的恋爱长跑，我跟萧玉终于要领证了。结婚前一天，就在我满心欢喜地为明天的领证做一份完美晚餐庆祝一下的时候，一旁无所事事一直玩手机的萧玉却突然开口说：“我今晚有事要出去一趟，可能晚点回来。”拎着铲子的我一下愣住，转过头带着些许忐忑地问他：“那你什么时候回来？”萧玉看了围着围巾的我一眼，眼神中闪过一丝嫌弃：“待会再说吧。”说完他就迫不及待地直接出门了。我等啊等，等到菜冷到热了2遍，他还是没回来。接近凌晨1点，我才收到他的微信信息：“不吃晚饭了，你来行云接一下我。”包厢701。我愣愣地看着桌上早已冷掉的菜肴，抿抿嘴，还是拿起钥匙走了出去。到了包厢门口，就在我整理衣服打算推门进去的时候，突然里面传来一个略带质疑的声音：“听说你明天就要领证，萧玉，你不会真爱上莫淑韵了吧？”我心一下子提起来，原本想推门的手也慢慢放了下去。随着碰杯的声音传来，萧玉带着嫌弃和不屑的声音也清晰地传入我的耳朵里：“领个证而已，结婚，我才不爱他，只不过是为了负责罢了。”走廊里安静得惊人，全世界只剩下包厢里弱下去的音乐，还有萧玉一字一句的宣判：“要不是他打工赚钱给我，然后绑架我，我怎么会跟他在一起？”包厢里的人开始起哄萧玉有责任心、知恩图报，还有女生跟萧玉调笑的声音清晰地传出来。我的心一瞬间如坠深渊，我麻木地转身，走出行云的时候，才发现天上开始下雨。本想淋着雨冲出去打车，头顶上却突然多了一把伞。一道温润的声音从我身后传来：“这是本店为客人准备的雨伞，先用着，到时候再来归还就好。”我转身才发现男人比我高出一个头来，五官精致的像是一幅画。他见我看他，微微一笑，把伞递到我的手里。我接住，低声向他说了一声谢谢。等到萧玉从会所回来的时候，已经是后半夜。我正在收拾着早已凉掉的饭菜，萧玉带着一身的语气，二话不睡就怒气冲冲地开始质问我：“我让你过来接我，为什么没过来接？害得我还要花钱打车回来。”他看着我收拾东西没理他，就直接把刚刚我收拾好的盘子打碎在地。不就是没吃晚饭吗？至于这么闹，直到打车回来要多贵吗？你能挣几个钱？你知道自己错了多少吗？一天天蠢成这样，要不是我包容你，你早就蠢死了。打碎的盘子飞起来，划破了我的手臂。我突然不合时宜地想起大学时候的事情。上大学的时候，为了能让萧玉过得更好，我不仅将自己的生活费给他花，还去打工做各种兼职，帮他交学费。某次因为客人闹事，我下班晚了，错过末班公交，只好打车回学校。我把事情跟萧玉讲，希望他能够安慰一下我。结果萧玉的第一反应确实不可思议的质问：“
你打车花了60，你知道60我能吃几顿饭吗？走回来也不远，不是打工身体素质好吗？怎么连走个路都走不了？我当时满腔想要跟他倾诉的委屈一下子噎了回去，只剩下对他冷漠的审视。他却还在喋喋不休地指责我。我看你就是喜欢攀比才打车吧？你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？你做事之前能不能多想想？果然学历低就是没脑子，但他就是惯会打一巴掌给一颗甜枣。过了一天，就又跟没事人一样对我和颜悦色，百依百顺。当时的我一颗心挂在他的身上，各种贬低和检讨自己的错误，还掏出存了许久的积蓄为他换了新电脑，他才勉为其难地原谅了我。当时为他低到没自尊的我，如今看来分外可笑。我沉默地收拾完地上的碎片，冷静地跟他说：萧玉，我们分手吧。我坐到沙发上，找出一个本子丢给他。自从那次打车事件发生之后，我就养成了记账的习惯。虽然里面大部分东西是我凭空捏造的，其实我根本不差那点钱，打工也不过是我当时蠢的想要维护他那可怜的自尊心。现在这个养成游戏，我彻底不想玩了。这是这么久以来我们之间的花销，你的生活费，还有我给你买的东西，就当我包养了一个男大学生。至于学费，你自己打欠条还给我。从听到分手开始，萧玉就有些错愕，但当我拿出本子，他又变回了那副不耐烦的样子。你到底闹够了没有？威胁我结婚，我也愿意跟你结，你别整天搞这些有的没的行不行？萧玉根本没把我的话放在心上，在他看来，我爱他爱到不可自拔。确实，以前每次的矛盾都以我委曲求全为结果，但我真的很累了。我也清楚地认识到，我对他没有爱了。即便是对于沉没成本的维护，我也不想维护了。我没有在开玩笑。我抬起头，直直看着他，严肃地说：我给你3天时间，从这里搬回宿舍。萧玉愣愣地看着我，仿佛在看一个陌生人。沉默片刻后，他叹息一声：别闹脾气了，阿韵，我给你时间，你自己想清楚再来找我。说完这句话，他就头也不回地出门了。萧玉每说出这些话，就意味着他要开始冷暴力我。之前的每次冷暴力，我都会抓狂，疯狂地给他发信息打电话，歇斯底里的闹，还去他学校堵他，最后都以我不同方式的委曲求全为方式和好。现在听到这话，我只觉得深深的心累和看小孩无理取闹般的厌烦。因为要领证，我之前向公司请过假，刚好在家好好休息了一天。等我回到公司的时候，部门负责人李姐高兴地过来跟我宣布喜讯：小莫，你之前那个提案被总公司采纳了，到时候我们就可以负责一个全新项目了。突如其来的惊喜将我心里还遗留着的一点阴霾一扫而光。随着部门其他同事的陆续恭喜，我的嘴角就没下来过。到了下班，李姐特地请我们一起去吃饭。之前因为萧玉，我不怎么参加聚会，李姐也是有所耳闻。正当她在犹豫的时候，我走上去跟她说：李姐，我也去。李姐高兴地拍了拍我的肩膀，笑着对我说：这才对嘛，大功臣怎么不来呢？结果刚到行云，我就碰巧在门口遇见了萧玉。萧玉看见我，一脸惊喜地跟我说：阿韵，你是来找我的吗？我正要开口说什么，后边的同事也跟着到了门口，他们纷纷跟我打招呼：莫姐怎么还没进去啊？莫姐快点来呀，功臣可要多吃点。听着一群人七嘴八舌地叫我，萧玉的脸肉眼可见地阴沉下去。他一脸怒气地走向我，一把拉住我的手：
不是叫你不要参加聚会吗？说了你都不听，老是在外面抛头露面，你把我放在心上吗？”旁边的同事们见情况不对，就赶紧先行一步进了饭店。我直接甩开他的手，嫌弃地对他说：“大庭广众之下撒泼，你丢不丢人？我们已经分手了，关你什么事？”萧玉依旧是那副全是你的错的样子。我没同意分什么手，你不会是干什么了吧？莫淑韵，我这次是真的笑了出来。对于他疑神疑鬼的样子，我只觉得无趣和好笑，而且只有心怀鬼胎的人才会看别人也觉得脏。我退后2步，掏出随身携带的本子丢到他脸上：“你自己把我的账算清了再说吧。我想分手还要你同意？你把自己当什么了？之前也是这样。”他经常跟同门的学妹一起吃晚餐，每每我去找他，他总是一副不耐烦的样子。莫淑韵，你以为你自己是谁？我要出轨，早出轨了，还跟你在一起。我说过，我只是讨论实验。你这么大惊小怪，让我怎么跟你在一起？他总是会冷静地看着我为他身边的莺莺燕燕抓狂，然后冷静地指责我，就像我是个疯子。那些戏码我装够了。萧玉还没说话，一个女生刚好从行云里出来，她自然地挽住萧玉的手，娇俏地跟他抱怨：“其他人都在等你呢，你怎么在外面？”看着这一副浓情蜜意的样子，我只是讽刺一笑，扔下一句话，转身就往行云里走。你明天再不搬出去，我就报警说你私闯民宅。经过萧玉身边的时候，他突然拉住我的手腕，他一脸疑惑且茫然地询问我：“你不生气吗？有什么好生气的？我之前喜欢萧玉，才会计较鸡毛蒜皮的爱。反正本来他都不爱我，那我为什么还要当小丑？”我又抬起头看了看他们，点点头，笑着说：“很般配啊，你们分手了，记得勇敢追爱。”不错。萧玉愣住了，但我没搭理他，甩开他的手就进了行云。在去包厢的路上，我意外遇见了上次借我伞的男人，他正在靠着墙壁抽烟，烟雾袅袅，模糊了他的五官，但显出了一副别样的氛围。他看见我，下意识地灭掉了手里的烟，对我微微一笑：“好久不见，莫小姐。”我停住，冲他抱歉地笑了笑：“那把伞我忘记带了，你们这急着用吗？”他摇摇头：“没关系，你下次过来再找我还就好。”刚刚还在门口的萧玉不知何时又跟了过来，冷着脸质问我：“这是谁？”莫淑韵，你最好给我一个解释。我脑子冒出大大的疑问，开始思考我之前到底有多给他脸，才会让他觉得分手就是一句玩笑话，他依然可以仗势欺人地管控我的私人生活。人家是谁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皱眉道：“我现在是真的特别不耐烦。萧玉，我跟你好好说话的时候，你要点脸行吗？大庭广众之下，我也不想扯破面子。”我抱歉地向对方一笑：“真是不好意思，处理一些矛盾。”说完话，我也没管旁边萧玉那阴晴不定的脸色，直接就走进了我自己部门聚餐的包间。隔天因为公司部门团建，我没有回家，而是直接回到了离公司更近的公寓。但是萧玉的消息一直在不停地发，你到底要无理取闹到什么时候？我劝你不出门，是为了让你在家安安心心为我们将来工作；劝你不要乱花钱，是为了我们的未来呀。你自己这样，有想过我的感受吗？我漠视他的喷粪行为，直接拉黑了他。部门团建在迪士尼，就在我刚检票完，要去跟约好的同事会合的时候，却不合时宜地见到了萧玉。萧玉见到我，眼睛一亮。他不顾他旁边学妹的脸色，直冲冲向我走了过来。萧玉一脸恳切地抓住我的手，可怜巴巴地跟我说：“
今天是我们组一起聚会才过来的。他开始给自己的话找补。你想要什么，我给你买。我甩开他的手，嫌恶地说：我要的你买得起，你还不如重新投胎。萧玉脸色一变再变，最后生硬地开口：莫淑韵，你现在怎么变得这么拜金？他好似找到自己的自信一般，开始逼逼赖赖起来。你们女人就是乱花钱，一点都不顾我们男人的感受。你要分手是吧？可以，把我花的钱都还给我。我实在忍不下去，直接甩手过去一巴掌。你家穷的没镜子还没尿。好啊，说钱是吧？你给我等着。萧玉昂起他骄傲的头，一脸不屑地看着我，仿佛为我做了多大贡献一般。你现在要想回头，我还能原谅你。之前不是一直说你想去迪士尼吗？今天刚好我也在，一起陪你。我又直接反手就是一巴掌，原谅你，除非你去死。打完那一巴掌，我就直接走了，感觉在这地方多待1秒，生命就少1分钟。一想到之前跟他约定过要一起去迪士尼，就感觉浑身难受，气得我直接在迪士尼大买特买一通才回家。回到家就发现萧玉完全没有要搬家的样子，还把家里弄得乱七八糟。我直接打电话叫来保洁公司，对，全部都丢掉，东西没了我还能买，傻逼气息沾上就洗不掉了。我直接搬到了我家新开发的500平大平层。本来我就是纯富二代，为了维护萧玉那点可怜的自尊，我才撒谎说我是普通家庭，结婚也只是一个试探的幌子，看他愿不愿意为我付出。他没钱，又不打算给我情绪价值，那我还不如包男模。现在萧玉在高中给我那点小说清冷孤傲的男主滤镜已经完全没有了，本来也就当是个养成玩玩，结果我却对他抱有不切实际的幻想，总觉得傻逼能够进化成正常人类。越靠近现实，他的嘴脸就越可恶。我刚吃着东西，就看见萧玉给我发来那个所谓的花钱账单，我看了2眼，感觉眼睛都要被玷污了。他想喝奶茶，我买了1杯给他，我试试喝了1口，所以我要一半。神经，这么搞是吧？我一下子就精神起来了，刚好没事做，直接连夜写了一篇 PDF。还好我有备份微信记录的好习惯，涵盖他的傻逼智障发言，还有那个牛逼账单，加上我一直以来的消费记录，一键发送到他的各个校友群、校园论坛、DY、小绿书还有户。做完这些，我就美滋滋睡了个好觉。一觉睡醒，已经是第2天下午，手机各个社交网络都充满了信息。萧玉更是在各个平台坚持不懈地给我发信息。我真的错了，原谅我吧，我跟他真的没关系，我已经把他删了。到后面就演变成了谩骂，你有完没完？你自愿给我花钱，我凭什么要还？你有钱了不起啊？我看热闹一样，把这些通通截图又更新了一波。弄完之后又给法务打电话，让他们帮我起诉萧玉。和平分手你不要，非要蹬鼻子上脸。隔了2天，就在我去行云还伞的时候，门口却突然冲出一个人，扑通一下就跪下了。我被吓了一跳，赶忙后退2步，来的正是萧玉。他扑通一下就跪了下来，开始苦苦哀求：小韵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之前是我不对，没有分寸感，我一直在这里等你，终于等到你出现了。他想过来拉我的手，我赶忙避开。我跟他都被研究小组劝退了。这我知道，那个女生本身就是院长的女儿，要不是他攀上了她，还不一定进得了这个组呢。现在出事，人家父母直接就将女儿带走了，但也声名扫地，所以他自己也清楚了，
明知道这场行为不对，还是享受这种自认为不过界的暧昧接触。我没理他，拎着伞就想走，萧玉却突然掏出一把刀，吓得我赶紧叫保安。他却将刀横在自己手腕处，哭着说：“你不是说我去死你就可以原谅我吗？那我去死好不好？”我缓过神来，端着手，好整以暇地看着他的表演。那你去死啊！萧玉愣住了，可能在他心里，我爱他，爱到难以自拔，肯定会不忍他受伤而原谅他。扪心自问，我对他的爱早就结束，只不过我觉得我付出那么多，没个结局不甘心，现在却发现结局早800年就烂掉了。萧玉见求情不成，就立刻恢复了那副咄咄逼人的样子。我家的东西呢？你没经过我的允许就带走了，我要报警，要不就赔偿我。我真有些被脑残，无语道。我上下扫视他一遍，然后慢条斯理地说：“不止屋子里的，你现在全身上下从里到外，哪个不是花的我的钱？”我嫌弃地看了他一眼。自从看清这个人之后，就感觉他像一团行走的垃圾。你等着法院的传票吧。我走过去，蹲下身，拿伞尖拍了拍他的脸。我改主意了，该是我的，1分都不许少。莫小姐，我抬起头，发现有人向我走了过来。保安呢？赶紧把他拉出去，影响门面。我就算是再傻，此时也反应过来他是谁。季艳宁，行云的幕后老板，也是我家合作集团的公子。季艳宁笑了起来，顺手接过我手里的伞。你现在才认出我，挺出乎我意料的。不过我早就认识你。我有点错愕，不太可能，我认识季艳宁啊。看出我的疑问，但季艳宁也只是神秘地摇了摇头，那张看起来分外清冷的脸跃出几分生动。等到合适的时机，我会跟你说的。不过在此之前，莫小姐方便一起吃个饭吗？我回过头，发现萧玉还在外面垂死挣扎，不过很快就被保安架走了。我大方地摆摆手，行啊，就当是为我庆祝摆脱傻逼。但萧玉的作妖还在后面，当时那番争执他偷偷录了下来，配合他声泪俱下的表演放到网上，竟然还有不少人为他说话。那女的也不是什么好人，谁正经人家不是好好待在家里相夫教子？拜金女真可恨，兄弟别说了，我深有体会。女的不是口口声声说追求纯爱，钱来了纯爱什么都不是。呵呵，我直接起诉了她，本来就要起诉，不介意多这一桩。但很快网上就开始反转，之前我的 PDF 开始被拉出来，大家又开始调转枪口去谴责萧玉。他慌里慌张地将全部账号都注销了，但谁能躲过网络的力量？反正萧玉现在是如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。过了差不多1个月，法务才将从萧玉那边追回的财款和精神赔偿送到我的手上。倒是听说他已经不做研究，提前在找工作了。确实，风波闹得沸沸扬扬，他本身学术水平也不怎么样，又有哪个小组会接这种烫手山芋呢？就这样沉寂了一段时间，我以为事情都过去了的时候，他又开始阴魂不散。在我向家里深刻反悔过后，家里终于同意我去公司接手工作。结果刚到公司第1天，我就又遇见了萧玉。只不过我是面试官，而他是来面试的。他看见我的时候，情绪一下子就变得激动起来，面试也非常磕磕绊绊，关于工作上的问题更是显得一窍不通。因为刚好这个职位是紧急空缺，我们当场就公布了录用结果。我跟其他同事在办公室里整理东西，萧玉却突然闯进来。莫淑韵，你事情做得这么绝吗？排挤我？他恶狠狠地看着我，
然后又意味不明地将目光投到部门经理那边。你怎么可能在这里工作？你不会是走后门进来的吧？我就当他是一条狂吠的狗，直接按铃叫保安过来。但萧玉还在输出，而且话越来越难听。我直接过去就是一巴掌。你自己什么货色，心里不清楚，总以为自己高人一等。没有我，你有钱上高中上大学，有钱吃喝玩乐；没有那个女生，你能进研究组。总以为他人之德就是自己之失，你还不如撒泡尿看看自己。骂完之后，我还嫌不解气，又甩了他一巴掌。他还想说什么，但这时保安已经赶了过来，直接将他拉了出去。不过或许是听到了我们这边的流言，亦或是萧玉实在学术不端，大部分的研究公司和科研机构都拒绝了他。再后来，他就销声匿迹了，我也乐得自在，没有人给我灌输傻逼发言，也不要去照顾别人可怜的自尊心。越想越觉得跟萧玉在一起的时候，简直是被下降头。跟季艳宁吃了好多顿饭，但他还是不肯告诉我他怎么认识我的，害得我好奇的要死，巴不得天天去找他吃饭。但萧玉让我见识到了什么叫一个人其实是可以没有底线的。他不停地发信息给我，各个平台发，抱怨他现在怎么样，又声泪俱下的想挽回我。我直接拉黑，但他还会换号，我不厌其烦，直接将我的账号注销换掉。这下终于清静了许多。半年后，就当我要去找季艳宁吃饭的时候，半路上突然感觉到不太对劲，后边有一辆车一直跟着我，还试图要别停我。我赶紧将车靠边停下，然后走到人群多的地方，特地加快脚步靠近巡逻区。就当我快要到的时候，突然我背后冲出一个人，我被吓了一大跳，下意识地边尖叫边往警卫亭跑去，一边跑一边祈祷警卫亭有人。好在警卫亭里刚好有人，加上周围人众多，来人很快就被制服了。来的就是萧玉，他拎着一把刀，被压在地上，仍然恶狠狠地看着我。凭什么你能风生水起？不应该是这样的，应该是你任劳任怨，为我付出，不在意其他人才对。我可是要成为 CEO 的。渐渐的，周围也开始有人认出他，开始窃窃私语起来。他恼怒地转头破口大骂：你们懂什么？你们是不是都看不起我？不就是我没钱吗？我本来应该有钱的。然后就被压到全身都趴到了地上。男频小说看多了，真以为自己是龙傲天。我赶紧报了警，还好大城市治安就是好。我不禁有些后怕，如果刚刚我没有意识到危险，可能真就要被他得手。警察很快赶来，将我也一起带回了警察局。期间，萧玉还在一直口出狂言，描绘他那个龙傲天梦。警察意识到他精神状态不对劲，给他做了尿检，结果做完笔录，警察就告知我，萧玉是因为赌博欠下巨额赌债，走投无路，才想着要过来威胁我。但我一直没出门，债主一直催，他才莽撞行事，并且他还染上了毒。好了，本来故意伤人就够他喝一壶，现在还染毒，他完蛋了。季艳宁赶过来接我的时候，直接将我一把抱住，他有些哽咽，还着些许后怕的语气：吓死我了！我接到你电话的时候，你让我来警局，路上我还看见新闻，我差点以为那个是你。我拍了拍他，安抚道：没事的，我还在这。萧玉现在是彻底进去了，再也不会担心有傻逼突然冒出来。过了几天，季艳宁又约我去行云吃饭，但当我到的时候，四周都静悄悄的。就在我踏进行云的那一刻，音乐开始响起，灯光一盏一盏亮起来，而季艳宁
就像个王子一样向我走来。你不是说想要当公主吗？我有点着急，来不及去迪士尼包场，但我觉得你值得最好的。有些羞涩和油腻，但这句话格外耳熟。我脑子里闪过些什么，然后迅速抓住小瓜。从小我就有个很好的玩伴，天天跟我一起玩闹看热闹。我当时看着电视，指着上面扮演的主角，信誓旦旦地说：“以后我要当公主，小瓜你就是我的骑士。”不过后来出现了一些事情，我们都搬家了，也就断了联络。没想到竟然是季燕宁。听到我的称呼，季燕宁还有些羞涩，他将我带到餐桌前坐下，跟我说：“陈岩的父亲学术不端，被拉下位了。”我想了想，才意识到陈岩就是当时萧玉那个组员。我笑笑，那还真是个好消息。季燕宁看起来有些紧张，就当他要开口的时候，我制止了他。他有些错愕和失落。我抬起头看着他，今天月亮不错，我们吃完饭去外面看看。季燕宁这才松了一口气。好，窗外月光皎洁，一如我的心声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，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